谁？哎呦，又要含一口水。不要站住。暗示了，暗示了。我们所有人讲话对着前面讲。对，暗示了，暗示了，暗示了。本来他们没说，我们还没有想到。你们这样怎么思想这么的？对。就问你们怕不怕？谁选的这谁写的这个话题、啊？谁选这个话题？这话题谁写的呀？哎，好多人逃了。让大家在室内感受一下台风。嗯、真的吗？又要含水。每个人嘴里含一口水，然后来吧。那上水吗、啊啊？不一样，不一样。上次是喷水，这次是传话。哦。嗯、就是，我没有玩过，我还挺期待的。耶，好玩。好可怕。水呢？水呢？水啊。嗯，我去拿水杯。啊，水，快，我要喝一口，哦、好渴。所以要想一句话，然后传过去是吧？谁来想呢？你们人想要传，想要当第一个吗？哎，我们这样子，我们第一个人自己想，想完了以后，最后一个人就说出来。啊，对，说是什么话？对，最好想想难一点。我已经开始吧。我觉得还没开始，我已经开始笑了。是说一样的话吗？一样的，对，就是传过去吗？你或者王小佳想自己心里想一句话，然后一个个传，传到最后一个人说，就是。哦，最后一个人先说一遍，然后再清楚的说一遍。哦，天哪，我是要喊多少我知道，那就那就你想听才对啊。不用啊，你让我先笑完。如果听到他的话，那怎么办呢？但我觉得喊水不好说话。把麦掰开，我们把麦掰掉，然后我们站远一点。不要喷出来，王亚佳。是，刚他说把麦摘掉，然后对着耳朵喷，然后我觉得就有点。好，你要留言。最好不要说什么搞笑的话，不然我不保证这边的台还是安全的。王小佳的表情，表情。王小佳对着前面，对着前面说，对着前面说。把麦，不是把麦摘了吧？这能讲出话来吗？不可以。把麦摘了就听不见了，不行。就是要我们听不见，让他听见，传话懂不懂？你站那么近干嘛？这样。可是就听不见他说什么。王小佳。就不搞笑了。听不清他一口就喷我脸上你看到我的水渍吗？我们这个 MC 话题缺一个拖把太甜了、哎、你觉得好甜吗？这样我们聊天，你知道喷子什么样的吗？就这样的喷子对啊，我就是喷子，怎么样？哦，好，来来，我觉得我说不出话来。那我觉得肯定是我在你旁边的原因。我跟晶晶换个位置。说吧，要喷水。要不谁当第一个？要把麦摘掉。还好我一个。这话剧从我老家开始就结束了。真的？要不我觉得应该选一个稳重的人。晶晶，就你了。晶晶，你试试吧，我受不了。后面上来的人带个拖把上。你不要，要把麦，要把麦。麦，我觉得待会儿王小佳你去最后猜吧，反正你们也听不出来我在说什么。张佳宇，哇，其实那个气场就很成熟稳重。别，哎呀，张佳宇，张佳宇找喷子的吗？你是在找喷吗？擦地。为什么呀？我不要，我觉得我可以当最后一个。你放着让王小佳自己擦。是吧？你还说我已经很成熟稳重了。根本就没法说话，这个太难了。好，你离你远一点，你还朝上面，朝上面喷自己一脸。少喝一点不好吗？没有，我再试一下。完了。你，我站这边，我站这边。好难哦。溜了，溜了。感觉他在台上漱口。王小佳说：“水。”我觉得能说出一个字就不容易了，是吗？听不见，听不见，真的听不见。我觉得你要少喝一点，喝一点点，少喝也说不出。改个规则，改个规则，就是我们每个人试一下，如果谁能说出一句话，就赢了。好，好，那新闻我可以啊，你可以来吧。咋回事？你还可以，张佳宇，你试试。我先笑完。好难。我笑完。你喝好多哦。每人喝完水第一件事先笑一笑。说吧，我看你说出啥来。张宇打脸了吧，打脸现场。我不知道怎么说话。你别对着我说话。哎呦，
我本来想说奇境是猪，发现奇境这个音含的水根本说不出来。我来，不是，真的你不信，你不信黑口水说自己名字根本说不出来。你说那个，你说我错人了，因为他是因为他后面的那个，干嘛说不出来吧？对吧？张家的是猪。是不是很厉害？王小佳，呼呼。哎，我觉得王小佳会好说一点。你说自己是猪试试看。王小佳肯定很好说。对，我也觉得。他根本说不了话，来来来。你看，那他不行的，他不行。我觉得他的口吐芬芳。能不能女一的？哎呀，王小佳，走哪儿吐哪儿。王小佳，我在后台刚刚换好衣服，然后后面的姐姐塞给我一包纸，女一上去，我说嗯，然后上来以后，他们说鲁静平说女一擦地啊。那你要来试试吗？鲁静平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就这样跟你前辈说话吗？女一擦地，快。人家 Greg 首演，你要看看他地能不能行。来来，你试试看吧。含口水，含口水，对，然后说句话。是猪，对对。然后说奇境是猪，嘴对嘴吗？啊？什么？嘴对嘴吗？什么意思？什么叫嘴？什么叫嘴对嘴？不是嘴对嘴啊！我没有听懂。你爱咋咋地吧，就随便了。你只要在水嘴里喝口水就好了。喷他。哎。喝吧。完了，吕一会打嗝的。来吧，果然，你不要台上公然漱口。听到了。徐静是猪，对吧？别从鼻孔里出。你说的明明是吕一。你们水喝的好快啊。说这个话题的人自己有没有尝试过？真的很难哎。他已经在漱口。哎呀妈呀，这个环节，一年过去了，听见了吗？算了，好像打嗝。算了。新闻，换一个人挑战吧。说啥呢？说奇境。奇境说不来，他那音太难说了。新闻要离他远点，他射程比较远。新闻能吐很远哎，快，离远点。哎，我王小佳也说不出来，好难哦。你知道我刚刚说奇的时候，差一点都鼻子。奇根本说不出来，他那个音根本发不出来了，所以奇境不是猪。新闻真的很，我看他好不容易要一口血吐出来。对那个前面喷。对，还有超威。超威想好不容易从台风里面赶过来，溜了。对，好不容易存活的。你看我说什么来着？妈呀，王小佳也好难说啊！不行，我一定要说出来。是不是你刚刚这样被人打了一拳吐出来一样？不行，我一定要说出王小佳。他名字哦，还蛮好说的。你唱歌吧，把头扬起来。可爱的，那啥。不行，会跳这一幕，似曾相识。吕一擦地，会跳，我刚刚跳到鼻子里。哎，乖，吕一擦地啊！你那三个小可怜在后面试一试好吗？行，我要把水喝完了。完了。啊耳朵，我错了，我好吵，来吧，对不起，有拖把吗？不行，下一个，来吧，王菲言，你们三个，你们三个，王菲言跃跃欲试的样子，王菲言，来吧，来吧，你已经含了一口水了吗？你们要三重唱啊？来吧，这么有挑战难度，来吧，三人一起吗？他们已经喝好了。哦，你们没有喝吧？骗我！真的假的？不行，你看一看，骗人！这三个人骗人。别动，你那个，试一下。你个头啊，喝水！他已经没喝，你看。
快点，你再这样我要打给315了，我跟你讲。打假你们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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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张口吧张口吧。哦，一起吗？啊，对，要一起说。这是个喷水节目，没想到这边也去。这是一个游戏，当心点，我连歌唱都会了。就是你张开嘴之后，大口张嘴之后，发现它会直通。对，真的容易呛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冰枸杞还没有喝，冰晴哥太少了。来吧，来吧，快快快！不是，我分也太少了，把它咽下去了。嗯，不管喝多少都呛，真的。小心一点。我给你喝了吗？他没喝，没喝，没喝。喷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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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吧，合唱，好听，好听，太好听了，绝了！哎呀！王瑞琪你很会，还有吗？可以再多一点吗？再唱个和声，唱什么唱啊？没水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这个节目来吧，这个节目只有我被攻击到了，天哪！好漫长啊！好了，哎，地拖完了吗？拖完了吧，应该。我觉得，还行。没事，他们黑衣服的会再拖一拖。上来先躺一下。对哈。还有水吗？有水吗？再给他们加一点吧。还好，还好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我们把这一趟再加一点吧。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。来吧，我们那接下来就有请黑衣服的上来拖地吧。就这样，欣赏接下来的歌曲吧。耶耶。